Hello 啊，我是凯丽。今天我们在海口，今年年初啊，我们在成都麓湖拍探家的时候，就被万华的造景功力给惊艳到了。那这次在海南云溪岛，他们直接把岛居生活玩到了天花板，在这个景观里穿梭，有没有一种误闯阿凡达的感觉？3公里的水岸漫步到4500平水系包围的树区，这种家家有水、户户有花，才是度假别墅该有的仪式感。而且啊，下碟还能独享240平的热带雨林花园，水系直接趟过家门口。14米面宽加5.6米的挑高是什么概念？这里就像是一个景观开了外挂的大平层，除了厨房藏起来，一层所有的空间全是打通的。落地窗一开，整个花园都是室内客厅的延伸区，室内外的界限消失了。电视背景墙、天然的毛石搭配着动石的纹理，就把海南的整个风情都融在了这个别墅里。厨房门口这个中心 C 位很巧妙的做成了西厨岛台的形式，这种半围合形式的岛台啊，在视觉上很好的延伸了厨房的空间，同时呢，这也是一个可以服务于整层客厅的水吧，在这边洗水果、调饮料超顺手的，转身呢就又能继续和朋友的 party。这边是一个开放式的餐厅，那到这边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小酒吧啊，这个设计也是很巧妙，木饰面和藤编的材质，把这个度假感一下子就拉满了。我跟你们讲啊，这边还有一个一点都不像车库的车库，我都惊呆了。要不说你们能猜到这居然是车库吗？把车库伪装成会客厅的样子，这种脑洞也只有梦野老师能够想出来了。而且你们发现没，这个车库不像常规别墅那样在地下室，而是直接在1楼。从车库入户呢，经过这个玄关，满眼都是巨好的景观面。梦野老师不愧是明星御用的设计师啊，像楼梯这种功能空间直接变成家里的装置艺术。而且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，这个楼梯的面宽超级宽的，就走起来非常的有安全感。哇！站在夹层这里看下去，大尺度感在此刻具象化了。难怪这个房子建筑面积245平，实物面积居然可以达到450平。这夹层全是赠送面积啊！赠送的夹层有一个茶室，里面还有一个家政间。不得不说啊，这个影音厅也太棒了吧，超级大有没有啊？而且很有东南亚的感觉。还有这个影音厅不是一个暗厅哦，它这里是有一个采光天井的。世界杯的时候和朋友一起在这儿喝酒看球赛，想想都开心。楼下是呼朋唤友的动区，上到3楼呢就是主人独享的禁区。这个房子是真牛啊！这外面还有一个房外房，一室而独立，不管楼下有多喧闹，走过这个连廊瞬间变安静。这完全是个被花园包围的房间啊！看着270度的景观面，万华在造景上真的太会了。进入主卧肯定要有仪式感嘛，你们看双开门不就出现了吗？你别说啊，这个主卧还真的有点像酒店的行政套房的感觉，有一个独立的小玄关，进来之后呢，分成2条动线，一条通往卫生间，另外一条通往主卧。哇，这个阳台也是绝啊，这么长，妥妥的跑道阳台啊！而且我发现这整套别墅虽然有3层，但是互动性真的好棒。夹层的大尺度挑空，让楼下的整个公共空间有了互动。在这个阳台往下看，和楼下的泳池 party 也有互动。露台的小花园增加了整一个别墅区热带森林的层次感，光影成为了家里最美的画。我真的忍不住要夸夸这种顶级豪宅的细节，真的太爱了。你们看，这1公分的内凹踢脚线强调了这个硬朗的线条感，超大面积的落地窗呼应了建筑外立面的造型，能最大程度的将自然景观引入到室内。度假别墅的终极浪漫是把自然请进生活里啊，而你看在云溪岛2期，这全成了基本操作。